对笑诶，都迷失，因为那边干嘛？认识了。甚至还要那个政府把那个加害者加重处罚，什么什么的。只有他们那些人啊，所以台湾才会变成这样，就是。觉得想太多了。没有看到车来啊。639还有1分。上次的正当派公车也是被人家检举，都是那些人因事来乱标签人家，然后谁没理性。